高师大从师范大学到现在成为综合大学，对师资的培育扮演很重要的角色。所以高师大好，高雄市好，整个台湾的教育界就更好。我是83年8月1号从英国伦敦回到我们高师大来应聘服务，那今年2013年刚好满30年、我现在也在高雄成家立业，也成为高雄人。那去年8月1号接任校长以来，即将满1年哈。刚俊廷要我分享1年来的心得哈。那在校长前，我是副校长，总共8年。那基于这些经验，我接任校长也比较能够无缝接轨。那用我之前的服务的一个经验，提出我的治校理念。我们以教学、推广、研究，提出所谓国际一流研究型大学，以在地全球化的一个观点，希望在高雄市成为一所有特色的综合型的大学。我们2月1号也成立管理学院，加上原来的文学院、教育学院、艺术学院、理学院、科技学院，总共有6个学院。那更重要的，我们有3个原名专班。那高师大的原名生将近500位哈，那这个在全国的规模上仅次于东华大学，在台湾的西部，高师大的原名生的规模算是最大的。那我们的亮点在哪里呢？高师大有2个校区，在和平校区跟燕巢校区。和平校区将近13公顷，它在高雄市的蛋黄区，旁边就我们的附中，从小学、国中到高中。那我去年8月1号就任之后，也向国民教育署学前署申请设置非盈利幼儿园。那基本上也获得通过，预定115年招生幼儿园。好多校长就讲的燕巢校区，这是其实哦，因为我过去我在推动国家观光的温泉计划，我才讲这燕巢校区，这泥火山哦，唯一有泥火山的大学就是高师大，这泥火山应该哦。因为我有去过法国的达斯，达斯是迄个弄熊泥浆，你做很多美容啊，然后我感觉这高师大的资源现在足好啊，还没有完全把它，尤其这个燕巢校区的泥火山哦，还没有把它完全把它扩大开发。我伊那真正把这泥火山去投入研究哦，嘿，嘛是温泉呢，校长补充。介绍一下燕巢校区吧。这个我们主持人俊廷真的是锻炼行啊来。啊是是是。很内行。打击保温啊，春天梳理啊。客气客气。我们在燕巢校区有理学院、科技学院，我们理学院里面有生物科技学系。那我们的前副校长王惠亮是在生科系，他结合我们现在的研发处处长谢建远。他们就用泥火山的泥浆去做萃取出美容方面的文创商品。所以的确这个泥火山除了我们本校有一口井那么大的泥浆之外，旁边就有一个生态教育的泥火山还是有在活动齁。亲爱的听众，海内外朋友，大家好，我是俊廷，观察者影音新闻网同步《民报之声》电台节目哈 ，FM89.7 哈，海内外播出了哈，所以哈，我常常跟一寡听众朋友讲哦，现在已经是网络影音立体化的时代，所以本来哈，电台有所谓的小功率、中功率、大功率，但是哈，现在透过网络影音的这些放送哦。已经变成是海内外都可以听了，而且哦，最重要的就是把这个影像留存哦，在外地。所以今天是
非常的荣幸哦，因为咱王校长哈、哦，他治校满周年，从以达凯西揭示三生的观念哈，阿嘎今嘛迎接第一个毕业典礼哦，这个我印象是这个迈向康庄大道、嗯、open 哈、哦欸，我干嘛讲啊，校长啊，大家拢知道你云林人呢。哦、所以你故乡近嘛，应该算高雄啊。你已经在高雄住了，我已经入籍了。哦，啊，但云林算是你的是故乡。好、哦哦，介绍一下云林嘛。我、嗯、听众朋友选的酱油呢。多谢俊廷主持人哈。现在在数位或 AI 时代哈，其实虽然是很前瞻，发展的速度非常快，但是传统上有一些。既有的文化我觉得还是不能偏废哈，所以既传统又现代脚踏实地非常的重要哈，而不是只有好高骛远哈。那我是来自云林县赤桐乡的乡下孩子，赤桐都是用赤桐树为名，赤桐树，那赤桐乡是多了草字头啊，那就是以赤桐树为名。赤桐是平埔族的神树，有凄美的爱情故事。那不过将近十年来都受到幼小风的伤害，赤桐树在中南部地区啊没有办法开花。否则它跟我们高雄市花木棉啊木棉花是同科的，所以它的树干都有刺。那开的花是艳红色，非常的漂亮哈、啊。那赤桐最有名的就是蒜头，啊，真卡所在，但它的蒜头应该是咱台湾上好哈。啊，也的地理位置刚好在虎尾、斗南、斗六、西螺，你看这些地方都大家比较熟悉。那都要主持人公会酱油都是在塞嘞。啊，斗六是县治所在。啊，虎尾向来它是镇，现在又高铁所在，啊，斗南也有火车有设站哈、哦，都相对比较大，啊，所以我们赤桐其实它临省道哈、哦，交通非常的便利哈、哦，一个小乡镇，所以在赤桐就是农家子弟嘛哈、哦，那虽然是农家子弟，我父亲很重视教育哈、哦，他是长子哈。哦他自己因为祖父早逝哈，所以他小学并没有念毕业，可是他对我有两个弟弟，三个孩子的教育哈，很重视，因此我小学毕业之后就跟小学同学加起来将近有六位，我们就一起离乡背井到嘉义市吴凤南路的天主教私立辅仁中学来念国中部。大家有伴都住校，然后车程要一个小时，当时都搭公路局，所以到了辅仁中学，我是国中三年之后又直升高中部，所以我在辅仁中学有六年天主教的学校，过的是军事化的生活，住大通铺，要折棉被，我们说豆腐干、要内务检查，要打饭，值日生打扫吃在一起，晚上还要晚自习，早上要早自习，所以其实在辅仁中学六年也养成很好的生活习惯，以及品格的道德的教育的落实哈。那教会学校有它基本的精神，那这也要感谢我母校辅仁中学给我的一个教育，当然更要感谢父母亲愿意做这样的一个投资。那今年11月2号我们即将70周年的扩大校庆的一个活动，那希望听众朋友如果愿意共襄盛举，也欢迎关注我们已经从年初啊一系列的都有在准备了，我们有新的吉祥物，我们有不同的庆祝活动，我们结合我们和平燕巢的印象品评和平校区一个取名为燕燕哈，因为一个是男性一个是女性的一个吉祥物。
亲爱的听众，海内外朋友，大家好，我是俊廷。今仔日吼是来做荣幸啦，吼，真正做荣幸。因为吼，我一直认为讲吼，这高师大吼，高雄师范大学哪好吼，阿基的高雄贵的拢好啊。哦，所以我对高师大实在是足关心，我嘛同一直咧报道高师大吼一挂校内校外一挂新闻吼。啊，今天做荣幸邀请咱的王校长吼，以接任多第一档吼，从开始揭示这个治校理念，啊，到迎接第一个毕业典礼吼，哇，这校长本来是伊伫会使讲伫高师大吼为。我的印象是民国83年，我蛮是对不对？哦，啊对了，所以我一直认为讲吼，一直要甲受访访问他，啊，但是吼，伊较低调，哦，所以吼，这是第一届吼，第一次，啊嘛，伫咱高雄市吼，诶，一挂新闻界吼，可能嘛是要找王校长的这个较完整的新闻较少啦吼，啊，所以今天是足荣幸他们校长吼语谈吼。欸、我已经邀请校长，会使超过半档啊！哇，所以欸，谢谢校长哈、啊，谢谢校长。欸、校长，欸，要给大声大家介绍一下，讲你自己哈、哦，接任校长开始哈、哦，一挂治校的理念哈、哦，啊，加你即马迎接第一个毕业典礼，你的一挂啊加未来的看法。今天所以是要让你来开讲。哦，我是算是你听的，我是算听众的。嗯，不敢、哦、不敢。校长啊，就含听众朋友来语谈嘛。好，多谢，谢谢俊廷主持人哈、哦，各位听众大家早安，很高兴有这个机会哈、哦，让我跟大家聊聊天哈、哦。俊廷主持人很客气啊，对我们学校很关心。不过我刚刚很赞同他的一句话：高师大好。高雄市就好，哎，对，不仅高雄市，我觉得整个教育界会更好哈，因为高师大今年即将70周年校庆，他从培养小学老师到高中、国中等等师资的培养，我们可以发觉有地缘关系，在南部地区、离外岛哈，很多都高师大的校友，所以高师大从师范大学。到现在成为综合大学，对师资的培育扮演很重要的角色，所以高师大好，高雄市好，整个台湾的教育界就更好哈、啊。所以很感谢，也是俊廷的勉励。其次，的确我是83年8月1号从英国伦敦回到我们高师大来应聘服务。那今年113年刚好。满30年哦，30年哦，对，刚好30年哈。那我虽然不是高师大的校友哈，我基本上是台北市哈国立政治大学的校友。不过从台北到高雄市来服务，也算是结下一个非常深厚的一个缘分。我现在也在高雄成家立业，也成为高雄人。那去年8月1号接任校长以来，即将满1年哈。刚刚俊廷要我分享一年来的心得哈、啊。那本校去年的遴选很顺利，那我很荣幸也接任校长。那在校长前，我是副校长，总共8年。哇、嗯哦，8年。所以跟着吴前校长啊身边也学习了不少。那从副校长之前的教务长、教育学院院长，还有进修及推广部的主任，到以前的所长、中心主任，这个都是奠定我在高师大服务的经验。那基于这些经验，我接任校长也比较能够无缝接轨。那用我之前的服务的一个经验，提出我的治校理念，从让师生教职员工能够生长，能够生产啊，在职涯工作上，到整个建立生态的校园啊，那三生的这样的一个理念，希望能够经营高师大成为一个。小而美的精致型大学，高师大现在有学籍的学生，加起来将近8000人左右。那
专任的一个教师有285位左右，职员有305左右，所以他基本上规模算是中型啊，小型也谈不上10000人以上的一个大型的一个大学，所以基于这样的历史规模属性，我们把高师大定位为小而美的精致型大学，我们以教学推广研究为基础，我们不好大喜功，提出所谓国际一流研究型大学，我们以教学为基础，以推广服务为其次，但是我们也强调研究的进行，以在地全球化的一个观点，希望在高雄市成为一所有特色的综合型的大学。所以高师大从女师、省立师范学院、国立师范学院到国立师范大学，虽然从师资培育起家，不过到现在已经成为综合型的大学。我们2月1号也成立管理学院，加上原来的文学院、教育学院、艺术学院、理学院、科技学院，总共有6个学院。我们有全师培的学系，教育系、特殊教育系，以及一半师资生、一半非师资生的学系之外，我们也有非所谓师资培育的学系。那更重要的，我们有3个原名专班。那高师大的原名生将近500位哈，那这个在全国的规模上仅次于东华大学，在台湾的西部，高师大的原名生的规模算是最大了。那3个原名班，从艺术产业原名专原住民族专班，到运动竞技与产业以及语言与文化的原住民专班。因应管院的成立，我们也针对台湾的高龄化社会、国家重点产业，我们又提出一个新的原住民专班的申请，叫高龄服务事业经营原住民族专班，那希望能够获得通过，设置在我们管理学院，为原乡培养高龄服务事业经营的人才。所以加上我刚提到的师资培育的特色与历史，那高师大截至目前已经转型为综合大学。那诚如我刚刚讲，我们精致小而美的大学，那我们的亮点在哪里呢？高师大有2个校区，在和平校区跟燕巢校区。和平校区将近13公顷，它在高雄市的蛋黄区旁边，就我们的附中，从小学、国中到高中。那我去年8月1号就任之后，也向国民教育署学前署申请设置非盈利幼儿园，那基本上也获得通过，我们正在整建我们的幼儿园的空间，那预定招收56位，有2班3到5岁，1班幼幼班。那如果预定115年招生幼儿园，当然以我们的教职员工生的子女为优先，其次是社区民众都可以把幼儿送到我们幼儿园来。如果正式招生，那高师大应该是南部地区唯一从幼儿园、国小、国中、高中到大学研究所教育的完全学校那这是我们一个特色。其次，我们在燕巢校区将近53公顷，有科技学院、有理学院。那2个校区，我们一天差不多25班的接驳车，让教职员工、学生可以双校区的服务跟休课活动、联谊等等。那双校区是我们的特色，不过双校区也是我们很重要的一个挑战，因为我们几乎是2倍的成本、2倍的人马，而且燕巢校区因为相对于和平校区，在文化中心的蛋黄区生活机能比较方便，那燕巢校区是比较不方便的一个校园，所以我上任之后也高度关心跟努力
来提升我们燕巢校区的生活机能，因此我们开辟了自主学习空间，煮东西的煮，在宿舍一楼开放一个非常舒适的让教职员工生，尤其我们有外籍生，他可以动手来烹饪自己喜欢吃的食物餐点我们在燕窝的一个一楼，所以叫窝聚，大家聚在一起的窝聚。其次我们设置智能贩卖机，有别于传统都是饮料为主，它可以提供热食。再者我们申请的体育署的补助，我们要开辟两个女垒球的一个场地，我们也希望能够争取到经费来更新燕巢校区的跑道。其次我们也更新了文翠楼的住宅设施，跟佛光山跟信宜高尔夫球场、探索教育协会、婚纱摄影协会等等来策略联盟，希望把人潮带进来我们燕巢校区，让更多的市民大众来我们燕巢校区来办活动来住宿，那两天一夜可以是 B&B， 隔天早上对面就早餐像现在暑假期间我们也带进营队，像最近我们软工系跟资讯教育中心办一个科丁的200多人的一个营队，那我们也鼓励校友带来不同对象的营队住进我们燕巢校区，认识我们燕巢，认识本校，那如果高中生也是我们潜在招生的一个对象，那这个都是希望活化我们燕巢校区。那我刚提到三生的观念，其中一个生态，那我们燕巢校区就是一个很好的生态教育中心。我们有科学教育环境教育研究所，我们有环境教育中心，都设在燕巢校区。我们校园内就有一个泥火山、泥火池，那旁边有泥火山，那接着是田寮的二地形，那也因此有地缘关系，我们跟田寮区有大学社会责任的一个推动，我们把我们的资源结合公司部门、非营利组织，协同我们田寮的区公所一起来做社区营造，也类似地方创生，把田寮人口老化比较贫瘠的一个社区充分发挥它的生态、它的产业、它的观光让它整个的地区能够借助我们大学 USR 的推动，让它活化起来，把年轻人再带回，吸引他们回家乡来做事业等等。那这个就是我们燕巢一个很好的生态教育结合周边的乡镇，那这也有利于我们燕巢校区的活化那所以这也是一年来很努力在做的地方。那回到和平校区，它校舍最新的一栋研究大楼是109年的所谓使用的研究大楼，其他的校舍都已经老旧所以我们这几年来事实上很多的硬体建设是投资在燕巢那所以和平校区相对就必须要再重新的修建那以和平校区在蛋黄区的地缘，那一定是往上发展，因为土地的面积不是很大，我们只能改建或建高楼往上拉高，增加使用面积、楼地板。那所以在和平校区，我们结合新宿舍运动，希望我们的四栋的男女生的宿舍，可以透由新宿舍运动周边公共环境设施的改善，结合我们已经做过一期的同庆路的通学步道的营建，希望把我们临同庆路的宿舍区能够焕然一新，能够让它空间的使用更加的活化，也改进我们包括研究大楼我们要新建研究生大楼我们要新建，因为
修缮已经不符成本，所以结合新宿舍运动，我们四栋宿舍的更新，研究生宿舍的一个重建，希望为和平校区的一个硬体空间能够更加的改善。其次，我们林四维路的单身宿舍也已经老旧哈，已经花了很多钱修缮，但是仍然无法改善它的居住品质，所以有一个构想已经跟我们高雄市的业者营造业者谈过，我们希望能够用 BOT 的方式将单身宿舍改建成研究空间、学人宿舍的空间、博士生宿舍、学人宿舍还有招商的空间一方面因为它临四维路可以充分的一个运用，再来更新我们单身宿舍，使它成为一个多功能的建筑物的使用。再者就是我们和平校区有很多老旧建设哈，我们陆续因为租赁的或是住宿的一个时间哈，因为终止，我们收回这些建设。我刚刚提到幼儿园，就是我们要更新建设，成为幼儿园的空间。其次，我们也利用本校的辅导諮商。我们资附所在心理师、諮商师方面的优势，我们即将设置高师大的社区諮商中心。那第一年先在内围美术馆附近来租赁一个原来就是心理諮商所的一个空间。那第二年之后，我们将回收既有的眷舍加以改装，让它回到我们和平校区服务社会大众，这也是大学社会责任，也是我们高师大善用我们的资源回馈社会。那各位知道，最近政府因为年轻化的心理问题需要諮商求助，提供免费的諮商食宿。那高师大有这样的资源，也愿意为我们大高雄地区社会大众分享我们的专业，为社会大众的心理健康提供更多的服务。那再者，高师大的亮点在哪里？我刚刚提到我们有三个原名专班，我们在文学院因应国家发展以来的政策，我们有成立客家研究所我们有台语台湾历史语言研究所，我们有华语教学研究所，我们有既有的英语系、国文系，那加上原名系，我们有东南亚研究中心，很多越南语、泰语、印尼语的小语种的培育。高师大已经成为原住民语师资培育的重点大学之一，这个全国只有差不多11所左右哈。那高师大从我刚刚提到的原名生的增加，加上客语、台语、英语、国语、华语教学东南亚小语种原名语等等，所以有这些本土语教学的优势、语种的优势，我们目前已经开过会，请文学院跟相关的学系所，我们希望能够提出一个企划案，来跟行政院甚至总统府来争取设置本土语言多语言的一个研究中心。我们结合国家本土语的一个重视，甚至双语的教学，我们刚刚提到其实我们还有特教系，因为本土语其中还有手语所以以这么齐全的语种，高师大有条件成为各种本土语师资的培育重镇，其次就是各种不同的语种的研究发展推广等等的研究等等的重镇那这个就是高师大我希望能够在目前近期的未来能够营建的高师大在校务经营、在社会参与、在大学教育上的一个重点。
最近、听起来是好消息，因为行政院已经决定、提高军公教的、薪资3%、去年是4%，听起来是好消息，不过也增加了一则一喜一则一忧，增加我们的人事成本、那各位知道大学学杂费已经10多年来没有调高，因为调高的条件还没有具足，因为我们的国民所得没有明显的增加，学生、家长、社会舆论甚至明代不会支持，很难支持大学提高学杂费、所以以我们是校基金自主的一个学校，将近1/5我们要自筹，那自筹的经费我们从推广教育、从产学、从募款等等的串收管道来挹注我们的财务，不过这些管道也充满了挑战啊，所以带着行政团队跟全校的师生在研究推广教学方面，除了增加校务经营的便利性之外，我们也希望在各种的校务评鉴评比学校的声望当中能够逐步的落实我刚提到的小而美。不过招生还是面临很大的挑战，现在两岸关系比较没有那么顺畅，所以没有陆生的学籍生，交换生也很少，所以在疫后我们努力的开拓国际生的招募、境外生的一个招募。一年以来我也努力跟同仁盘点姐妹校的关系，在重订MOU 以及互相的一个访问，落实合作协议的一个推动那8月初我也即将到马来西亚，我们在马来西亚有学位班、有学分班，那独董就是独立学校的董事会，他们跟我们互动良好，那有70周年的一个庆祝活动，那我跟我们图资处的余处长要一同去为他们来祝贺，这是同平时的关系的营造才能够永续的经营。其次，我们在马来西亚的校友会也已经筹募完成哈，希望跟校友会那边有所互动。那希望随着学生毕业生的增加，学分班结业生的增加，我们在马来西亚结合以往的侨生毕业生，能够壮大我们在马来西亚的校友会。那这是截至目前一直在努力在推动的部分，也跟各位分享啊，谢谢。哇，这个校长你讲的真好啦，我几乎要起来鼓掌了。不敢。从幼儿园哦，听众朋友啊，有没有听到这个幼儿园哦，高师大幼儿园哦，这个以后可能又要抢破头哦，这个幼儿园不怕招不到学生，不可能有没有学生的啊。这个高师大幼儿园哦，这个就像高师大附中哦，很多人还不读雄中呢，专门要去读附中。没有特色，因为现在少子化，大家都不爱生。所以我们设幼儿园，除了友善我们的职场之外，也鼓励社会大众愿意来生小孩。哎呀，今天讲哦，今天听到一挂听众可能听到，搞不好都为着安内就要迁户口啊。这个高师大幼儿园，佩伯拢教听众朋友啊。是啊，哇，这好长哦，这自校哦，一年哦，而且我咱。点点吼，拢无看到校长的作者一挂新闻啊，但是吼，我就拢一直干嘛讲吼，我就跟执行长讲，我一定要采访校长，因为我知道他很低调啊。可是吼，他对学校，因为从他多嘛了解，他已经30年了，所以整个学校吼，整个学校的发展，我相信吼，无人比佫较清楚啦。而且哈，他单做坚持一点，就是高师大好哈，整个高雄市就好。我一直认为是这样子，因为内底一挂老师啊、培育啊，起码你高雄市大部分你讲讲问伊校长，大概拢是高师大的，比例不低。大部分是安尼啊，台湾门鬼啊，所以我伫整个高雄哦，人啊，你问我讲你对哪一个学校哦最有感，我说高师大。
哦，从前校长吴连赏校长哦，伊有甲讲过一句话，我拢常伫电台讲、嗯：人为何啦？何为人呐、啊？啊，为何人？哦，我一直讲呢，我讲啊，总是经典经典。哎、欸，啊，大家去听我，啊，这老子、庄子你讲啊，但是哦，我无啊，这吴连赏校长讲诶。哟、嗯，你要做什么样的人？嗯、哦，啊，就高师大就是在培育你要做什么样的人？嗯、哦，啊，什么样的老师？欸校长啊，你跟他讲了就好，你先喝个饮料，我们听个音乐，等一下继续再来谈，谢谢啊，校长。亲爱的听众，海内外朋友大家好，我是俊廷，观察者影音新闻网同步民报之声电台节目FM89.7啊，海内外播出了哈、哦、啊，所以哦，我常常跟一寡听众朋友讲哦，现在已经是网络影音立体化的时代哦，所以本来哈、哦、电台有所谓的小功率、中功率、大功率啊，但是哦，现在透过网络影音的这些放送哦，已经变成是海内外都可以听了，而且哦，最重要的就是把这个影像留存哦，在外地啊，所以今天是非常的荣幸。哦，因为咱王校长哈、哦，他治校满周年，从以达开始揭示三生的观念哈、哦，啊，到今嘛迎接第一个毕业典礼，哦，这个我印象是这个迈向康庄大道、嗯、open 哈、哦，我的干妈讲哦，这个校长讲的真好，虽然这个很少看到王校长的新闻，哦，因为他是本来当副校长。八年的副校长，也才讲哦，协助前校长最重要的一把手啊。现在吼，从这个30年的高师大的这基层，一路走到嘛，未使讲基层，因为你拢是这个所长，这种嘛算高层的吼。基层，基层。所以最懂得高雄吼，最懂得高雄师范大学的发展的过程吼啊。今天哦，他们听众朋友的分享，这个王校长他都在讲一挂治校诶一挂愿景，他们也一挂现况哈。诶、哦欸，我干嘛讲校长啊？大家拢知你云林人呢？啊，云林哦，咱伫以过去嘛，常常咧报道一挂观光啦、啊，吼一挂发展啦、啊，吼。除了吼，我等下搁要问请教你一挂迄个燕巢校区的一挂泥火山的一挂吼、嗯、啊，但我想讲，先甲听众朋友介绍一挂你的故乡好不好？哦，啊，所以你的故乡就嘛应该算高雄啊，你已经在高雄住了，我已经入籍了。哦，啊，但云林算是你的是故乡。好、哦哦，介绍一下云林嘛，我、嗯、听众朋友选的酱油呢。多谢俊廷主持人哈。现在在数位或 AI 时代哈，其实虽然是很前瞻，发展的速度非常快，但是传统上有一些既有的文化，我觉得还是不能偏废哈。所以既传统又现代脚踏实地非常的重要哈，而不是只有好高骛远哈。那我是来自云林县赤桐乡的乡下孩子。赤桐就是用赤桐树为名，赤桐树，那赤桐乡是多了草字头啊，那就是以赤桐树为名。赤桐是平埔族的神树，有凄美的爱情故事。那不过将近十年来哈，都受到幼小风的伤害。赤桐树在中南部地区啊没有办法开花、哦、否则它跟我们高雄市花木棉啊木棉花是同科的，所以它的树干都有刺，那开的花是艳红色，非常的漂亮哈、啊、那赤桐最有名的就是蒜头啊，真卡所在，但它的蒜头应该是咱台湾上好哈 啊也的地理位置刚好在虎尾斗南斗六西螺，你看这些地方都大家比较熟悉，那、都要主持人公会酱油都是在塞嘞。对啊，斗六是县治所在啊，虎尾向来它是镇，现在有高铁所在啊，斗南也有火车有设站哈、哦，都相对比较大。
啊，所以我们赤崁其实它临省道哈，交通非常的便利哈，一个小乡镇，所以在赤崁就是农家子弟嘛哈。那虽然是农家子弟，我父亲很重视教育哈，他是长子哈，他自己因为祖父早逝哈，所以他小学并没有念毕业，可是他对我有两个弟弟，三个孩子的教育哈，很重视，因此我小学毕业之后就跟小学同学加起来将近有六位，我们就一起离乡背井到嘉义市吴凤南路的天主教私立辅仁中学来念国中部，大家有伴都住校，然后车程要一个小时，当时都搭公路局，所以到了辅仁中学，我是国中三年之后又直升高中部，所以我在辅仁中学有六年，六年天主教的学校过的是军事化的生活，住大通铺，要折棉被，我们说豆腐干，要内务检查，要打饭，值日生打扫，吃在一起，晚上还要晚自习，早上要早自习，所以其实在辅仁中学六年也养成很好的生活习惯以及品格的道德的教育的落实哈。那教会学校有它基本的精神，那这也要感谢我母校辅仁中学给我的一个教育，当然更要感谢父母亲愿意做这样的一个投资。那云林因为它比较贫穷的农业县，因此很多都到外县市去打拼哈。那无独有偶啊，我们高师大有好几位云林籍的校长，最早就是70、72年之间的林清江校长，林清江前部长啊，他当时在高师院当我们的校长，那曾经超了八月份在丰原高中新生训练的时候，体育馆倒塌压死了一些人，当时的教育厅长也是云林人黄坤辉厅长引咎辞职，那当时的政府就沿用，当时有崔台青嘛，对对啊，包括蒋经国前总统有崔台青，就是提拔台籍的精英人士，那教育界有三位，就是郭维凡、黄坤辉、林清江，后来李登辉也很赏识这几位哈。那当时的林清江校长就被延聘还没有任满就去接厅长哈，这是第一位云林籍的本校的校长。无独有偶，接下来我们有戴嘉南校长因为刀郎郎哈，林清江好像是二轮哈。那戴嘉南校长，再来第三位就是蔡培尊校长，一段啪啪。蔡培尊校长他一任没有任满，就是被延聘，就是成为监察委员。那算一算，我是第四位云林籍的本校。东林云林人。嘿，龙魂林哈，云林籍的校长。那为什么云林县有那么多学教育的？因为早期师专公费生嘛哈，云林县比较穷，所以念公费，包括念警察警官的也多。包括念法律的也不少，云林县乡亲在各县市哈，打拼啊，都成就都非常不错。像新北市，尤其三重板桥一带，那高雄市，我们云林同乡会规模也很大，我自己也都有参与哈，很团结的。对，那同样的，我刚刚提到的我们辅仁中学在高雄市也有校友会。那我的母校在政大，在高雄市也有校友会，那这个都是很好的一个像政大的校训是亲爱京城哈，那校友在各地区的凝聚，或是乡亲的凝聚，在同时可以回馈母校跟像故乡，这个都是很好的一个社团，那对社会福利、社会公益也有很多的贡献哈。那这个是我觉得所谓爱校、感恩父母、脚踏实地、品格教育一个所谓
在公领域如何跟同侪相处啊，那这个都是基本的美德，在 AI 数位时代啊，机器人都可以做这么多事的一个当下，我觉得不能偏废的地方，尤其像大学这样的教育机构，尤其本校又培养刚提到的小教到高中的师资，我们必须让未来的老师具备有这样的体认，所以本校刚刚提到吴校长哈，他也很重视一句话：学高为师，身正为范，言教远不及于身教哈。所以未来的老师必须以身作则，培养这些基本的美德，不能在数位时代，在所谓社群媒体这么多的一个数位时代里面，这些传统的美德应具备的脚踏实地的精神被偏废啊。相对的，刚刚主持人也提到，我们本校在第一时间 ChatGPT 生成式机器人被公开以来，本校第一时间没有像国内外有些学校，它是禁止用 ChatGPT， 不是禁止。我们个人也认为这是一个趋势，势不可挡，所以就唯有我们图资处拟定本校的一个使用 ChatGPT 的一个基本原则。那我们也知道国科会也刚通过我们国家用生成式 AI 的一个法规。那本校不止通过法规，他们还结合图资处还有我们人工智慧产学中心，举办一系列的一个 AI 的研习课程，结合我们教学发展中心，结合我们人事室，不仅让教师学生，也让职员学会如何应用生成式的 AI 协助研究教学学习办公做事善用 AI 带来的便利性，而不是禁止使用哈。那这样的持续的课程，最近我们理学院洪院长这边也举办了很多场次。那我期许他们除了现场举办实体的教学之外，也把相关的资料放在图资处。我们有一个数位学院哈，让他这个教材都可以公开，使得没有办法亲临现场的教职员工生可以透过自学来充分学习 AI 相关的素养，让 AI 成为我们最大的工具。毕竟 AI 本身不是目的，它是一个手段，是一个工具，是一个策略我们更应该学习如何来善用AI 在可预见的现在跟未来。所以兼具传统跟前瞻，科技跟人文这也是高师大一直以来的一个创校的一个精神。从师资培育到大学社会责任的落实，到推广服务，到研究发展，以及我一直也在努力我们向来比较弱的就是业界产学的互动哈。那这一部分我刚刚提到，除了 MOU 的订定之外，我们也研拟修订很多相关的法规。我也常跟同仁勉励，因为财政真的蛮有压力，但是不是只有节流，我们更要开源。所以开源跟节流是并进，如何透过创收产学也让教师甚至同学能够带来更多的资源，这也是我刚刚提到的三生里面的生产教师的生产，同学的生产，学校的生产，也可以创产，造成很多产业上的一个效益。那一方面挹注我们的学校的财源，那一方面也扩大我们对业界的合作，以及彼此的互动关系，创造双赢跟多赢那我们二十行长也在这边，我们同时也经营校务顾问这一块那向来包括跟媒体的互动，这是学校公共关系很重要的部分。那今年11月2号我们即将70周年的扩大校庆的一个活动，那希望听众朋友如果愿意
共襄盛举，也欢迎关注我们已经从年初啊一系列的都有在准备了，我们有新的吉祥物，我们有不同的庆祝活动，我们结合我们和平燕巢的印象，我们和平的一个很重要的意象就是我们枫林木，粉红枫林木很漂亮，尤其12月到2月之间的开放成为佳文，成为一个大家打卡的亮点。那粉红色当作和平校区的意象，燕巢校区很具体的就是燕子，所以我们公开对同学征选作品，用粉红色跟燕子为概念，在300多件的作品当中，经过专业的评选，我们选出一对造型很可爱的燕子，一个取名为品评和平校区，一个取名为燕燕，因为一个是男性一个是女性的一个吉祥物，我们将会好好的善用这个吉祥物做在各种具体的或是意象的行销，那也希望结合70周年的校庆大肆的来推广那这是我这一次强调从一个传统到现代，从人文到科技，从脚踏实地，从在地化到国际化这个都是在数位时代我个人觉得必须要兼顾的部分谢谢。哇，这个王校长你真正云林之光呢齁。哪里对啊，我云林的粉丝作者哦。哎呦。哎呀，我脸书来对粉丝作者，哎，校长我要拜托你一件事情。哎。现在儿子心长哦跟你一样低调。嗯。哦，有一天哦，有一天哦，我要请他儿子心长来做访谈。可以啊，你他有很多生命故事啊。他很多我知道，我一直想访谈他，可是他跟你一样低调。很高兴啊哦，今天哦跟这个王校长在语谈哦，我听到很多那个听众朋友一定没有听过的故事哦。云林哦，吉同乡是赤同乡气同哦，我常常哦马下这个云林，因为这个李进勇这个管定委员，阿个苏志芬这个管定委员哦，我常去云林哦，啊常常云林之友哎啊，黄坤辉这代台长是叶金林呐、啊。哦哦，他们都是以前在一起的哦。我说李总统的人嘛啊，所以哦，哎，我今天才第一次哦听到云林这个赤同乡这么多故事，原来他还是跟你刚刚讲跟那个原民的对赤同是平埔族的神树、啊。哎，原来哦，这赤同乡。我定去啊，但是我更唔知讲，那是我卡知讲西罗有酱油，因为大概去哦，因为苏志芬的拢开一罐酱油、嗯，所以我的印象就是，哎、只有酱油跟花生，对，花生嘛，哎，不干。咱搁听一段音乐吼，啊，校长搁来做一挂，含听众朋友这个分享的最后的故事哈。亲爱的听众，海内外网友大家好，我是俊廷。今天吼，实在是足荣幸，嘛足高兴啦吼。啊，因为吼约了半年哦，咱足低调的校长吼，啊，终于与会呢吼。这嘛是第一届吼，听众来塞来听高师大校长吼，诶，一挂故事吼，包括伊的家乡。我当然看到新闻讲伊云林人，但是吼。为云林哦，我跟你虽然有去，但是我根本知道讲赤同乡原来含这个原住民毛关呐哦，我第一届较了解啊，所以吼、哦，今天含这个校长讲语谈哦，我感觉是我长知识啊哦，所以本来就是听校长要来开讲，我是伫做听众尔哦啊，校长今天讲的一挂故事吼、哦，阿哥一挂伊的治校理念呐、啊、吼。哦能等到我都跟你讲，高师大好哦，这我讲的是实话，因为在高雄哦，所有大学里面我最常去的就是高师大哦啊，高师大好，真的整个高雄就好哦，这是我的看法哦，不管哪一个政党在轮替在改变哦，我都还是认为高师大，所以高师大的这个
校长啦、啊、包括前校长，我当时都常常在访问他。我点来讲吼，这前校长应该是当部长级的、啊，王校长应该也是啊，不敢，以后应该也是啦、啊、吼，因为这个云林呢，挂着云林的，挂着 education 呢、啊，哦，今麦在台湾，安内山来讲啦，吼，阿多嘛听着讲，做者原来做者一挂，这个校长、部长，我、哦、都来自云林呢、欸，吼、哦。云林哈、哦，台湾的观念来的就是他很团结，嗯，哦，他们那个每次哦选举哦都很团结，哦，云林同乡会的哈、哦，有些吕北同乡会，我很清楚，哦，因为这個黄坤威这这个底这个贵体的哈，伊的从事协助李总统的时候，我就知道他云林非常团结，哦，哎，今天华大校长的功的。这燕巢校区，燕巢校区，这是其实哦，一般听众可能较不了解哦，因为我的过去我在我嘛做过行政官员，嗯哼，好、哦、啊，所以我的过去我有推动国家观光的温泉计划。我查讲这燕巢校区，这泥火山哦，哎，唯一有泥火山的大学就是高师大，哎，这泥火山应该哈、哦。因为我有去过法国的达斯，哦，达斯是迄个弄上泥浆，你做很多美容啊，然、嗯、后、哦嗯、我感觉这高师大的资源写足好啊，还没有完全把它，尤其这个燕巢校区的泥火山哦、嗯嗯，还没有把它完全把它扩大开发。嗯、我伊那真正把这泥火山去投入研究哦，嗯，嘿，嘛是温泉呢，嗯，哦，校长补充。介绍一下燕巢校区吧。这个我们主持人俊廷真的是多内行啊，来啊，是是是，很内行。打击保温啊，春天用书的。客气客气。我们在燕巢校区有理学院、科技学院，我们理学院里面有生物科技学系。哦，那我们的前副校长王惠亮是在生科系，他结合我们现在的研发处处长谢建远。他们就用泥火山的泥浆去做萃取出美容方面的文创商品，所以是可以商业化的。他们两位已经投资不少的心力时间在做这一方面的研发，也有一些基本的成效跟产学的一个专利出现。所以的确这个泥火山除了我们本校有一口井那么大的泥浆之外，旁边就有一个生态教育的泥火山，还是有在活动哈、哦。那街上田鸟这一部分，那这个是结合地缘关系，就是我刚刚讲，我们还有环境教育中心。其实我也谈过，很想跟高雄市教育局来洽谈，设一个生态教育中心在本校的燕巢校区。啊，然后让中小学的生态教育或环境教育可以来以我们本校为一个定点，除了教师研习、同学的一个夏令营、科学营之外，也可以让他们当做一个观光或是参访的一个社区教育的一个据点啊。所以泥火山的确，我刚刚提到燕巢校区虽然相较于林陆的树科大、一手大学、高科大，我们还有一段路进去就差很多哈。对，像现在我们好不容易争取全家超商进驻、哦、可是暑假期间他就没有开，因为暑假期间师生少，也因此我为什么讲我要把人潮带进来啊？人潮带进来，不仅全家，我们合作的厂商他们就有生意可以做，寒暑假有不同的人来做夏令营、科学营办活动啊、刚刚讲如果垒球场完工，我们也跟相关的团体来洽谈，让他们来这边比赛啊，有人潮进来，即使寒暑假这些厂商就比较有生意可以做。所以像泥火山这样子的一个资源虽然我们生活机能比较不利，可是因为有泥火山这样的生态、这样的自然资源，反而是我们的利基所在。我、哦、那个很庞大的利基呢，因为你老公哦，校长如果去过法国的达斯哈、哦，嗯，如果你去，我是也没去过哦。达斯是世界泥浆的一些最大的一些基地啊、嗯，连日本都去啊哩做一挂研究，嗯，哦，大家讲啊，这全世界有三大泥浆温泉，哦，这个日本、意大利、台湾其实不是。
台湾是关子岭嘛，哈、哦？不是，不是只有三大，嗯，哦，全世界最大的在法国，嗯，哦，阿拐纽西兰呐、啊，哦啊土耳其啦、啊，俄罗斯啦、啊，哦，拢足侪所在有泥浆，但是哦，这个泥浆哦，欸，其实不只是教育局，交通部观光局哦，也可以去做一些计划、嗯哦、因为事实上、哦、这个不只是生态的部分、哦、那如果是说观光、哦、的开发、哦、把它做一个这我说的、嗯比如说欸、做一个温泉泥浆浴池、哦、在这个高师大燕巢校区、哦哦、如果做一个、哦那多少人要想起来参访、嗯嗯哦、你看泡温泉再远都会去了何况是在燕巢燕巢就不是不会偏僻了、嗯哦、我们希望我们的市府同仁可以听到你的建议、嗯哦、交通部、啊、我会跟他讲或是中央的官员、啊、真的我会找一个时间、哦、特别拜托二执行长、嗯、我们去考察那个地方因为那个地方、哦、事实上我知道、哦、那是高师大一个很重要的宝很重要的宝贝 啊只是、哦、很多人还没有、哦、就除了刚刚讲说王副校长、哦、他们有做一些萃取、欸、他们头脑真好、啊嗯、他们已经看到这个美容的 功用、嗯啊、可是、哦、还没有大力开发、哦、我觉得是这样、欸、副校长、欸、那个王校长、哦嗯你可不可以有没有什么人生格言还是说、哦嗯、你想想看现在 AI 当道呢、嗯哦、现在 AI 当道、啊、你给他看、哦、过去我们在讲说人手一机每个人都用手机在玩游戏、啊嗯哦啊、可是手机其实、哦、过去说要去图书馆现在手机其实也可以上图书馆、嗯嗯哦、如何把这个游戏、哦、玩 AI 啦或者是说这个手机、哦啊，能够导入更好的一个学习教育的领域。嗯，你有没有什么看法？好，啊、我刚刚提到在数位时代哈、啊，很多传统的东西不能被偏废哈。刚、啊、刚主持人提到啊，现在手机智慧型手机人手一机，嗯，它便利性是功能性是很强啊，手机在手，事实上就是拥有一个图书馆，拥有一个连接世界的平台。可是各位没有发现因为有这些社群的软体人际互动方式也改变我们到餐厅一看家人平常可能用 LINE 在联系聚在一起到餐厅每个人就滑着他们的手机就是看着手机是所以朋友之间家人之间人际互动的方式都被改变所以我觉得在数位时代 AI 时代有些是不能偏废譬如啊，我刚刚提到或许是传统或许是原来我们人类的生活方式不应该被偏废就是譬如说你们想看看你有多久没有写下只字片语给你的家人给你的朋友我们很早都用简讯现在用 LINE 很少用亲笔写一个卡片给你的家人给你的朋友我们说只字片语有它的温暖有它的诚意跟用 LINE 用所谓手机传简讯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个人觉得尤其我是来自乡下哈，不论是数位时代 AI 时代不要好高骛远社会变迁非常的快速我们还是偶尔要用减法要放慢你的脚步脚踏实地一步一脚印退后一步原来是向前脚步要放慢而且很重要我们要把握当下因为在数位时代社会变迁非常快世界变化非常快你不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情不用说21世纪我们对台风对地震都无法完全的预测还有一些人生很多意外但我们也不能杞人忧天我们只有把握当下昨天已经过去明天还没有到今天此时此刻最重要我一直觉得心态很重要我们有一句俗话态度决定高度你看态度的态怎么写能力的能底下一个心心才是最重要这是禅宗很重要的精神西方有所谓的认知治疗法有唯识心理学
其实跟禅宗都环环相扣，所以心是最重要。你看念力，念力或是愿力，念力这个念怎么写？一个心，一个心，所以当下此时此刻最重要，你把握当下，你就有心的力量。然后我们说相由心生，想怎么写？一个相底下一个心，心是最重要的哈。所以你的心态很重要，而且心态要怎么样的心态？要积极，要乐观，而不是悲观啊。你看桌上有半杯水，有些人看到空的那一半，于是他就消极，他就悲观。可是有些人他把握，哎，我还有半杯水，所以他就积极，他就乐观。乐观使人有力量，悲观你就会消极。所以正向心理学啊，正念、正向心理学也是近年来在心理学界被看重、被重视的部分。最后也是我们正言法师所讲的，有愿就有力，那个愿力就是我刚刚讲的念力，所以那个愿是一种内在的驱力。各位要正向思考，脚踏实地，把握当下，不论未来的世界如何，当今此时此刻才是属于你，我们才能够更加把握的部分，如此你才能够乐观积极，脚踏实地。这些浅见也跟听众朋友做分享，我们互相勉励哈，因为这个当下的国内外局势啊，诡谲多变哈，大自然你看台风又来袭，也是变化多端哈，我们不要杞人忧天，我们把握当下哈，互相勉励，谢谢。哇，今天听众朋友啊，咱听到咱王正彦校长哈啊，高师大会使以包括说这个治校一年来齁啊，跟未来愿景都看得见了齁啊，那么看得到说我这作者齁咱啊多的公园等于开示呢，不敢不敢我咱作者一个齁怎么样努力啦齁，等到我多的公园说齁，现在的小朋友，现在的年轻世代齁，你若说要存王校长之前在嘉义辅仁中学那么刻苦耐劳的时间哦，那一种岁月哦，很难。现在年轻世代哦啊，可能比较没有办法啊。不过非常谢谢这个校长哦，今天来电台啊，终于哦，这个半年前哦就开始约啊，就半年后终于等到校长来语谈啊，这是我的荣幸、啊、嗯，谢谢。啊嘛，电台哦，第一次哦啊，看到高师大校长完整的语台，然后哎，听众朋友啊，《民报之声》电台这部哦，2334集哈、哦、啊，咱同步哦，伫这个瑞传媒啊、番薯藤、雅虎啊、个观察者、银新网哦，会同步上线哦啊，听众朋友、哦、多多的分享这个王校长哦，首上电台哦啊，影音那一挂，我干嘛讲叫做至理名言呐、啊？哪里、哦、不敢不敢？谢谢校长，经验分享，谢谢，还有谢谢主持人。那个二执行长，我下次要找他来谈。好，一次不够，你要同意哦。当然同意，乐见乐见，而且一概不搞。我怎样？好，谢谢谢谢，多谢多谢。